请问大熊猫妈妈用舌头舔宝宝有什么作用？我们在大熊猫妈妈抚幼的这个期间呢，我们会观察到一种行为，就是大熊猫妈妈它经常用舌头会去舔食幼崽。我们看它这个采食的这个现象呢，我们发现了熊猫在幼崽在这个感到不舒服，或者是要排便的时候，妈妈都会去舔食它。这个行为呢，一个是通过这种舔食可以安抚幼崽，然后因为幼崽刚生下来的时候啊，体毛很少，不能自我保温，体表容易挥发失水。通过这种舔食能保证它的一个幼崽的身体的这个湿润，防止这个失水。另外呢，就是当熊猫这个需要排便呢，的时候呢，妈妈通过舔食这个幼崽的肛周的周围来刺激幼崽排便，让幼崽感到这个很舒适。但另外一个方面呢，我们知道唾液里面有一些很多酶，这些酶在舔食的过程中呢，它也有一些杀菌清洁的这种作用。